最喜欢看的便利店又来了。今天我们2个人互换美食，你帮我挑美食，然后呢我帮你挑美食。虾牛来一个，然后再来个盖龙虾，再来个鳗鱼的。你需要减肥的，来一个三文鱼，再来个蟹棒，还有一个胡萝卜汁。下面吃松扎式焗。你好了，帮我来个这个鸡肉串吧，这个大鸡腿来一个，然后这小的来一个，再来麻花。那我觉得你需要补一补。是我要喝浅色的。来一个云蛋糕，加个冰淇淋吧。好的，你们来过评理啊，除了这2个是我的，其他全是他的。你看我对你的爱是有多深沉吗？现在吃我的关东煮，来一个黄金玉米棒，哇，里边玉米粒是有一种甜香的感觉。这个是我最喜欢吃的竹轮鸡肉卷，里面是一个纯淀粉鸡肉肠。我要试一试很火的便利店神仙吃法——关东煮泡饭团，准备一个媳妇吃得下的饭团，轻轻泡进去，一样海苔的哦。这个就是关东煮泡饭，祖传大勺来一个。哇，这个泡饭真是绝了，特别好吃。这个居然是鸭血粉丝福袋。啊，你这么多，你要抢我的吗？你把这2个给我换。No， 3个都给我。嘿嘿，这记得我们似曾相识的感觉吗？以后我们永远不再分离了，好不好？好的。哇，这个鸡皮真的是非常非常的，小飞棍来喽！这叫芽菜肉酱面，这非常非常普通。照烧鸡肉串，我浓浓的酱汁。大郎该喝药了。这个绝对是我见过最奇葩的水，它里面是1整颗的人参。啊，其实我更喜欢吃42号混凝土，这个我真的不行。这个是冰砖加小蛋糕。你们真的一定要试一下这个神仙吃法，真的特别特别好吃。放上2颗酸笋，一瞬间注入灵魂。从此我不爱螺蛳粉了。下面对。预算太冲了。